我又来补作业了。这台是拯救者上个月发布的 Y9000X 2022。说实话，去年没发视频呢，并不是我偷懒，而是模具没更新，总感觉少了点激情。而这一代新款 Y9000X 就不一样了，外观变化很大 ，GPU 可选项也丰富了很多，从 GeForce RTX 3050 Ti 到 RTX 3070都有，功耗呢也提高了 ，RTX 3050 Ti 最高95瓦 ，RTX 3060和3070最高100瓦。其他配置的变动呢也不小，处理器内存全面升级了。那么这台新的 Y9000X 表现如何呢？咱也不废话了，直接开测。照例先来看一下配置啊 ，CPU 是 i7-12700H 14核20线程 ，GPU 是 NVIDIA GeForce RTX 3060，最大功耗100瓦，内存由板载加插槽组成双通道，容量16GB，DDR5 4800兆赫兹，固态硬盘是512GB 的美光3400，PCIe 4.0x4规格。屏幕是16英寸2560×1600分辨率，100%sRGB 色域的 IPS 面板，刷新率165赫兹。售价方面，我们上手的这台参考价格是9499元，后续呢会有3050 Ti 和3070的版本上市，参考价格是7499和10499元。Y9000X 2022相比去年在外观上做了不少改变啊，我们根据变化一点一点来说。首先是重量，从2021款的1.92千克提高到了2.25千克，厚度呢也有所增加。从原本的15.9到17.9毫米，增加到了17.2到19.7毫米。原装的适配器依旧是230瓦，方口插头，重量从852克增加到了925克。不过呢，2022款新增了135瓦的 C 口充电支持，性能释放情况我们后面会测试，相当于变相降低了旅行重量。外观整体使用了新一代的拯救者家族式设计，看着很像瘦身版的 Y7000P 啊。A 面是 Legend logo 和 Lenovo 的名牌，屏幕和键盘面采用了地包天的设计。机器支持单手开合，屏幕终于升级到了16:10啊，下边框急剧收窄，配合左右窄边框，观感提升很大。C 面依旧是9000X 的经典风格，上方中间是电源键，支持指纹识别，键盘布局还是非常的科学啊，整体和上一代变化不大，触控板位置偏下，按压回弹力度一般。值得一提的是 ，C 面的边缘做了倒角设计，摸起来过渡更加平滑。地面同样用了金属黑色喷砂工艺，上下是2条长脚垫，风扇位置做了大面积的进风格栅。再来看一下接口，左右两边和上代一样，分别是2个 C 口和 UHS 1读卡器加耳麦孔，后方增加了一个 USB-A 口，同时还有一个 HDMI 视频输出口。对于一台这么薄的游戏本来说，这个接口数量已经超额了。唯一不足的呢是常用的 A 口都放在了后方，使用起来不够方便。下面进入实测环节，首先是屏幕，面板来自京东方，看型号应该和 Y9000P 是同一块。实测色域容积为107.1%的 sRGB， 色域覆盖是97.4%的 sRGB。机器自带的校色文件，套用之后，平均调它以 1.05， 最大是 4.67， 在蓝色上偏差会比较大一些。最大亮度553.3尼特，全亮度 DC 调光，黑白响应 8.42毫秒，灰阶响应 13.35毫秒。在 BIOS 里可以开启 OD 加压，开启之后黑白 13.18毫秒，灰阶 8.28毫秒，响应表现在电竞屏里是不错的。这块面板和 Y9000P 是同一块啊，因此呢，我的评价也很接近。这是一块日常使用里很不错的面板，同时呢，也能兼顾一部分色彩影像需求的用途。500尼特的亮度应付一些环境光照较强的场景呢，也能看清楚屏幕。看了屏幕部分，接下来是处理器。Y9000X 2022升级到了英特尔12代酷睿标压处理器，型号 i7-12700H。详细参数我们聊了很多遍了，直接来看实测。Cinebench 22循环首次得分是7205分，随后在6600到6900之间。第一次运行时 ，CPU 会先冲到120瓦，随后呢回落到105瓦附近，后续会先跑到115瓦，缓慢下降到90瓦左右。从 CPU 的温度也可以看出 ，Y9000X 的性能释放调教是非常激进的，经常顶着100度的温度墙在跑啊，丝毫没有为温度而妥协的意思。频率方面，大核平均 3.9G 赫兹，小核平均 3.1G 赫兹。这个 CPU 多核表现在20毫米以下的机型里应该是数1数2的了啊，调教方式确实十分的联想。单核部分 ，R2 是单线程的得分为693， 12代酷睿处理器的常规表现。处理器表现那么强，那 GPU 呢 ？Y9000X 2022搭载的是 NVIDIA GeForce RTX 3060笔记本电脑 GPU， 采用的是3星8纳米工艺 ，GA106 核心，拥有3840个流处理器，显存为 GDDR6， 位宽192比特。在 Y9000X 上，这张卡的最大功耗为100瓦，由80瓦的基础功耗和20瓦的动态增强组成。BIOS 内针对 GPU 有 OC 超频选项，默认会开启。开启后，核心会超100兆赫兹，显存超200兆赫兹。咱们看一下跑分的情况啊，保持 OC 开启 ，TimeSpy 8201分 ，FSE 9794分，校视 1080P 4907分。和140瓦的 Y9000P 相比呢，性能差距大约是10%。
还有一点需要注意的是，这个超频选项虽然是官方开启，但是并不一定是每一批次买一台电脑都能满足这个超频标准，超频是会影响稳定性的。保守起见，我推荐你关闭这个功能。关闭之后呢，性能回退大约3%，用这一点性能换取一个相对稳定的使用体验，肯定是值得的。看完了理论性能测试，我们接下来看一下100瓦功耗下的 GeForce RTX 3060笔记本电脑 GPU 配合上12代 i7 处理器，究竟会有怎样的游戏表现？屏幕分辨率同样是分为 2.5K 和 1080P 两档。由于 Y9000X 的屏幕是16:10，2.5K 下的 GPU 压力会比普通的16:9大那么一点点。先来看网游部分 ，Dota 2全特效录像播放帧数为154，CS:GO 最低特效 benchmark 帧数为439.48，Apex 英雄训练场扔投掷物帧数111.6。应付 2.5K 分辨率的网游，有了 GeForce RTX 3060的加持，即便功耗是100瓦，也可以流畅运行。来到单机大作这边，古墓丽影暗影65帧，这个游戏帧数表现还行啊，但是呢，地铁离去、赛博朋克2077、地平线5、全战战锤3均在45帧以下。想特效全开玩单机大作，在默认分辨率下还是比较吃力的。面对比较吃图形性能的游戏，降低1到2档特效应该能刚好摸到60帧的及格线。如果降低到 1080P 分辨率，那网游表现非常不错啊。Dota 2 172.49帧 ，CS:GO 561帧 ，RTX 3060运行这些网游绰绰有余，再配合上不错的 CPU 性能，实则帧数还是很高的。不过，毕竟它只是一台轻薄游戏本啊，功耗仍旧是一道坎。单机游戏这边，古墓丽影、地铁2077的表现还是会比140瓦功耗的 RTX 3060落后一截。同样的情况也会出现在一些同时吃 CPU 和 GPU 的游戏中，比如 Apex 英雄、吃鸡、堡垒之夜。在这些游戏上 ，Y9000X 的表现还是要落后于传统游戏本的。性能释放也体现到了专业项目中 ，Adobe 3000套 Photoshop 1011分 ，AE 945分 ，PR 954分，表现非常亮眼啊。SpecView 2020部分项目的得分会低于140瓦高功耗的 RTX 3060，但是呢，总体成绩接近。总的来说 ，Y9000X 的性能表现在这个厚度下是比较出色的。虽然 CPU 满载状态下温度较高，但是性能丝毫没有妥协啊。90瓦左右的纯性能释放，让它在单处理器项目上表现不错。而 GeForce RTX 3060笔记本电脑 GPU 也并不逊色，能做到80到100瓦的性能释放，与后专本的性能差距呢已经缩小很多了。用于满足非极致性能追求的玩家和生产力用户完全足够。OK， 下面进入到拆解环节。拯救者 Y9000X 2022的拆解呢并不复杂，拧下底面的全部螺丝，用吸盘一拉即可取下后盖。注意后盖的材质虽然是金属，但是呢卡扣依旧是塑料的，千万不要用力过猛啊。最下方是电池，容量很大，99.9瓦时。可能是我上手的这台工程测试机没调好啊，默认状态下 PCMark 10的续航时长只有2小时19分钟，时长明显跟这么大的电池容量不符啊。我们尝试在 Legend Zone 中开启 iGPU 模式，续航实测为8小时11分钟，这个成绩就合理多了。我猜测呢是工程样机的 bug， 开启读写之后空载功耗异常，正式的量产版应该是没这个问题的。M2 硬盘我有2个，在这个位置，原装是一根美光3400 PCIe 4.0x4速率，之前呢我们实测过了，具体跑分看图。硬盘位对应的后盖处有硅胶垫，可以把硬盘的热量导到底盖处辅助散热。屏蔽罩下方是内存插槽，默认是板载的8GB 加插槽8GB 组成双通道。DDR5 4800兆赫兹，实测跑分看图。读写成绩表现不错，但是延迟依旧偏高，超过了100纳秒。上方是散热模组 ，Y9000X 2022采用的是双风扇加5热管的组合，隐藏的一根热管用于显存的散热，供电位置也有铜板覆盖。整个散热模组呢都做了黑化处理，我们通过压力测试来检验它的表现。控制中心切换至野兽模式，室温25摄氏度，单烤 FPU，i7-1270H 稳定在96度，功耗90瓦，大核 3.6G 赫兹，小核 3.0G 赫兹。单烤 GPU，RTX 3060的功耗100瓦，77.4度，频率1770兆赫兹。双烤30分钟 ，CPU 功耗45瓦，83度，大核 2.3G 赫兹，小核 2.2G 赫兹。GPU 80瓦，78.4度，频率1537兆赫兹。另外 ，Legend Zone 里新增了自定义模式 ，CPU、GPU 的功耗可以进一步提升。在全部拉满之后双烤 ，CPU 加 GPU 可以维持在45瓦加100瓦的高功耗，此时 GPU 的温度会有所提高。我们测试了部分游戏啊，网游里的提升呢并不大，类似于古墓丽影这种能充分利用2个核心的应用，性能会有小幅提高。表面温度方面，键盘键帽最高温出现在了键盘中央位置43.6度，温度不高啊，但是呢发热面积不小。背面也是同样的情况，核心位置发热面积比较大，不适合放在腿上使用。噪音方面，在环境噪音33.7分贝时，野兽模式下烤机51.4分贝，声音略大但不恼人。如果把风扇转速拉满，噪音会提高到55.7分贝，这个时候噪音偏大了啊。如果不是追求极限散热，不建议把转速拉满。另外，这台电脑也支持135瓦的 PD 输入，我们通过小新 Pro 16的适配器模拟135瓦的电源输入情况。
同样开启野兽模式双烤 ，CPU、GPU 的功耗呢保持不变，依旧是45加80瓦，但是会从电池取电，调电至10%后 ，GPU 功耗会在40瓦、80瓦两个档位波动 ，CPU 呢则是保持在45瓦功耗运行。如果使用130瓦的适配器应急，那这个表现已经是非常不错的了，甚至还能玩一下游戏，基本上能够满足大部分用途的需求。但如果你需要长时间高强度且稳定的运行环境，比如说外出直播或者在出差时完成项目，那带上原装230瓦的适配器应该是比较靠谱的方案。在看完了配置、外观、屏幕跑分、游戏拆解散热以后呢，相信你对这台拯救者 Y9000X 2022也有一定的了解了。按照惯例，这里总结了3条优缺点，供各位参考。先说优点。第一，性能释放有进步。9000X 这个系列推出之后，我们每一代都有测试。上一代的 R9000X 2021满足了45瓦加70瓦的性能释放，在薄型游戏本里表现已经挺不错了。新一代的2022款在保证 CPU 40瓦的前提下，进一步提高了 GPU 功耗，使得 GeForce RTX 3060笔记本电脑 GPU 的功耗推到了100瓦，对于性能提升确实不小。第二，支持最大135瓦的 C 口供电。从第一代9000X 起 ，C 口供电就是标配项目了。到2022款，由于配备了 GPU， 功耗要求增加了不少，因此最大供电规格也增加到了135瓦。对于外出来说，既能保证性能释放，又在一定程度上减少了适配器的体积重量，算是一举两得的设计了。第三，全金属加 CNC 工艺，做工精致。前代9000X 采用了接近全金属的机身，唯独在侧边一圈用了塑料材质，尤其是背后的散热格栅位置不够牢固，很容易一抠就断。2022款的 Y9000X 在侧边一圈上都用了 CNC 拉丝金属，不仅美观，而且更加牢固。整机的做工相比之前也提高了不少，看得出来联想的团队在外观更新上下了不少功夫。聊完这台电脑的优点，自然也要说一下它的缺点。第一，厚度增加，机身增重。虽然2022款的 Y9000X 配置升级了，但是呢，整个机身也变厚变沉了。评测上一代的时候，我说过9000X 的1代到2代用2毫米厚度加200克重量换取了 GPU 和更好的散热，是完全值当的。而新一代的9000X 比起前一代又增加了2毫米厚度以及200克重量，越来越胖了哥们儿，你可千万别学我第二 ，USB-A 口都在机身后方。这一代9000X 增加了一个 HDMI 和 USB-A 口，扩展性提升了，确实值得表扬。但是常用的 USB-A 口全放在了后面，使用起来不够方便。理论上这 USB-A 口放在侧边是非常符合直觉的设计可能是由于机身内部设计没地方了，所以说才不得已而为之吧。希望下次能改进一下。第三，表面发热面积较大，游戏本的核心隔热依旧是一个老大难问题，这一代 Y9000X 也没能躲过。在满载状态下，表面发热区域不小，长时间高负载下使用，我建议还是外接键盘比较舒服。这台电脑我会推荐给那些预算相对充足，希望自己的电脑质感好、颜值高，并且呢对 GPU 性能要求比较高，但是不追求极致的用户选购。你可能偶尔需要跑个外勤，或者说去个图书馆自习、听听讲座，会用电脑做一些需要性能的项目，但是呢大部分时间都是会待在办公室或者说宿舍里使用，那么这台电脑就比较适合你。在配置选择上，这么多选项里，我最推荐的是手上这台 i7 加上 RTX 3060版，它的功耗、性能、价格都比较均衡，没有特别离谱的地方。如果你的预算不足，最低配的 i5 加 RTX 3050 Ti 看起来也不错，只是呢目前还未推出，可能需要再等一等。测完了这台电脑，我也是百感交集横比目前整个笔记本市场，1万元以内也只有 ROG 的幻系列能跟它掰掰手腕了。Y9000X 2022的定价已经很尽可能克制了，厚度呢也要比竞品要控制得更好，已经是做得不错了。从目前的游戏本行业来看，对于高性能、高功耗的追求已经愈发明显了。就连 Y9000X 这样的轻薄游戏本，也是在往高性能的方向上靠想必联想这次给 Y9000X 增机，应该能获得游戏玩家的青睐吧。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喜欢的话不妨来个长按点赞，给我们来个一键3连支持一下。如果你想每天都和我一起互动，可以关注比玩评测室的官方微信公众号，我每天都会在里面聊一款电脑。这台电脑或许良心，或许坑爹，但我们的目的就只有一个：交流买本心得，帮助电脑小白。这是比吧评测室，我是猪王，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